本节目由修正药业联合冠名播出，补肾活血、温经止痛、修正牌木结胶囊。穿衣服，我现在觉得这是最美的时尚单品。谢谢。乐怡，你帮我搞一下后面的领子，我领子有点，就是压下去。好，行 ，OK， 谢谢。你说会不会来一个 callback 呀？就是咱们后面的患者其实是咱们前面诊断过的患者。啊？无限流循环，我们又回到了第一次考核，然后再来考10次，666。那个此时此刻应该有一个 BGM， 又回到最初的起点。我不能再考10次了，没有版权。你知道我们主题曲吗？他那个预告里面不是别人唱了吗？因为咱五音不全。我还老想唱了，我寻思还能在网站上有一首自己的音源，自己的歌，主唱里面有赵乐怡。哎，这赵姐有个歌手梦。那些年我为考核做过的。赵姐看什么吗？学霸笔记。啊，学霸笔记是什么呀，阿姨？哎呀，烦死了！保研的就有点过。大家好，早上好。好了，今天啊，为什么每次王哥一来我就麻呀？好，经过一诊、跟诊2次考核，相信大家已经积累了不少经验了。今天我们将开启独自坐诊的考核。本期我们岐黄院将开放2个诊间，分别为仁心诊间和大论堂，由目前总药材数最高的2名学徒坐诊。目前药材排名最高的是拥有40个药材的赵乐怡和38个药材的李延静，恭喜你们将在本期独自坐诊。很惊喜，很开心吧？我觉得对我是一种认可。检验自己的时刻到了，经过这段时间的知识积累，是时候交一份答卷了。我们下班，现在回去吧。其余4个学徒分成2组，作为助理医生的身份加入赵乐怡和李延静的诊室。这将是本季最后一次组队挑战，更是赵乐怡、李延静的终极 PK。目前2人药材只有2格之差，今天只有赢的一组才能获得药材。这个同分同命运又开始了。是的，这将影响你们的终极 offer。今天是一场恶战，有的比，因为2个人都很强。我觉得无论是对手是谁，真实的疾病来说的话，我都不认为我会输。赵乐怡和李延静作为2位队长，分别先写出一位最想组队的学徒，其他学徒也同时写下最想组队的队长的名字。如果翻出来的名字是同样的，双向奔赴，那即为组队成功；反之则组队失败。哎呦！好，写完了哈。好的。先请我们药材数最多的乐怡来拿出你的名字。王玉。好。就是我们都组过队了，但我跟王玉一直没有组过。对，恭喜2位组队成功。谢谢。对不起，延静，我还是不想留有遗憾。没事。啊，是因为在眼镜组总有遗憾是吗？不是，因为那个我不是挑事儿，我觉得这有道理。好，那么有请我们李延静翻开名字。王涵。王涵。那我就恭喜组队成功。
双向奔赴。王涵他方剂非常强，所以我当时第一个就想选他。好的，那这次不然就李延静先翻吧。小白，小白他很擅长外治，所以我很希望他是我的队员。那请小白翻出你的名字。我回家，我现在就走。好，那我们看一下乐怡写的名字。我写的是阿姨。好。这个事情就我不要他，我不要他。恭喜组队成功！耶，我们不能输耶！我选阿姨是因为我觉得我能看到阿姨的成长。那接下来就让我们请出今天的带教导师。老师好。又见到亮丽的风景线了啊！天津中医药大学第一附属医院院长、国家中医药领军人才、岐黄学者王金贵老师再次来到岐黄院，欢迎王老师。那这一次独立坐诊呢，将由我们王院长全程观察与考核，所以其实今天是院长考核，算上级医师查房吧。你说院长考核他们紧张了，就是这样。对，他们现在可能对于你们来讲，这个时候的紧张是有利以后的。为了让你们这个正常的发挥呢，咱们就当成上级医师查房，好不好？好，也紧张。他们尽可能让吧。我们今天的患者的分类呢，我们也采取完全是在医院里那种模式，预约制，既节省了这个患者的时间，同时呢也利于我们充分发挥。但是我们选择的病例啊，由易到难，由浅入深。他的那个精子记血率比较高，这比较极端的减肥。每天睡觉之前的状态是把自己清空的，重度抑郁7、8年了吧，整个腰就感觉像断掉的那种，失眠的问题很严重，反复感冒，反复的腹泻。关键我提醒的是什么呢？辨病为先，辨证为主，这一点很重要。然后呢，我们这个最后一定要拿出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诊疗方案。你们做好心理准备了吗？做好了，做好了。好，吓我一跳。那我和导师呢会全程观察你们的看诊过程，而小齐呢会在下面帮助大家接待患者。今天还会有象征荣誉的王牌诊间名牌，噔噔噔噔，在小齐的手里。因为赵乐怡目前药材排名最高，所以王牌诊间的牌子暂时挂在你们的诊间门口。谢谢。每一组各看2个患者之后，导师会根据你们的表现决定王牌诊间的牌子是否要更换房间，最终只有表现更好的一组才能得到王牌诊间的荣誉。这是我最后的机会，无论如何我都要放手一搏，拿下王牌诊间。这次比拼对我来说非常重要，我会牢牢守住王牌诊间这份荣誉。争夺王牌诊间的荣誉，也要养好我们的王牌免疫力。口服免疫球蛋白，营养便携更天然，调节人体免疫力，健康自然有底气，专业良心，买药认准，修正。但是一定提醒大家，最后我们这个诊疗方案必须经过我看完以后把关以院长后的签字，我们才能真正的实施给病人。是的好。那我们的考核现在开始。你们去哪儿？我们去人参诊间吧。那我们去大论堂。走走走，小白，快快快，小白来，我们商量一下怎么弄。阿姨，王玉来了来了。小白、王涵，快来，我们商量一下怎么搞。哦，我需要一个人帮我安排患者顺序，然后掌控时间，
然后除此之外还要负责给患者答疑，然后还要给他一些生活方面的建议，因为我们给专业建议嘛。这是第一个人。然后第二个人，我需要可能在我边上做记录，就是我看的时候，比如说我说的舌象什么什么的，如果我要扎针的话，要帮我把控扎针时间，可能还要负责就是帮我马上写一下药跟那个配伍，然后我们后面再改。就是这2个。然后你们有什么想法？就是觉得自己可能比较胜任什么？我可以搞这个第2个，然后我觉得王涵的那种沟通能力比较强，王涵可以来第1个。好，那我去第1个。然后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我们昨天的经验就是很多患者他可能要赶车，您方不方便让那个5点钟直播的患者先上来？可以。行，真的不好意思。没事。我6点钟怎么都得走。6点，我那个车改签也改不了了。我再去问一下，真的很对不起你俩。你还伤吧都伤了。对不起，那再坐一会儿了。问一下时间。对，你要跟他们确认一下他们时间，然后有没有顺序，要不要调换。OK， 我可以。就我现在想的是这样，咱们一会儿王玉在下面进行一个预问诊，咱们提高一下问诊速度，以及了解的时间，尽量可以让他就是接受治疗的时间可以充裕一些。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这块儿给他弄一个小屏风，就像昨天似的，给搞一个小屏风出来。要不设个屏风？可以吧？在这举着吧。然后另外就是，如果你觉得这个患者你非常适合做腹针的话，也可以标一下，你可以给我标注一下。如果要是我觉得 OK， 我就会让你来做，但前提是不能耽误下一个患者的输血，这个是一个难点要求，可以吗？好，可以。然后阿姨，我交给你的任务呢，一个是就是如果王玉不做治疗的话，我希望他就在楼下，就不要动，然后我是负责把病人就接过来，然后把病人给你，就是你主要是起到一个机动流动的作用。今天你会非常累，跑的会非常多。我们怎么沟通？就是他，我建了个群。好。我们现在已经10点钟了，那我就赶紧下去。好。我去接患者了。好。预问诊。这个整个过程中，如果他们有什么问题啊，或者出现新的情况，咱们及时沟通，是吧？对他底下如果有什么问题啊，观察有什么问题啊，咱们及时沟通。没问题。好的。一次性采血针有。好，没问题。这样就可以。哇，可以。本节目由修正药业联合冠名播出，专业良心，买药认准修正。是在这里问诊吗？哦，你好，Hello， 你好，这边。来，我们先坐嘛，来先坐，您先坐，你先坐。好，您2位是一起的是吗？是的。哪个是陪诊啊？但是我们2个是夫妻，是咨询的那个。那位是您是？我也是。一起来。你们是夫妻，是要备孕是吗？对。那二位坐这儿，2位坐我这边。对。然后您坐这儿，您的医生是他。你要看一下，这是那个你们的名单，你们再对一下名字。好，您是叫什么名字？丁浩东对吧？丁浩东，好。你的是对的是吧？那是对的。今年多大？27。来跟我讲一下，你想来这里去解决什么问题吧？就是我们2个已经结婚2年半，就是一直在备孕。正式备孕其实是从今年5月份开始，但是我们之前没有做措施，然后一直没有怀上嘛。然后我们是5月到6月份做了检查，然后7月份结果出来之后，我们进入了那个人寿的阶段，然后我们进行了2个人寿周期，都失败了。就可能是这个月底会即将进入第3次人寿，但是如果说就是这次人寿失败的话，就只能转试管了。但是我自己还是属于那种生育黄金期的那个年龄嘛，因为我才27岁，对吧？是的。然后我的检查结果其实大部分都没有问题。你今年多大了？我28岁。你主要是因为就是暴食和极端减肥过来的。您最重的时候多重？90公斤。您现在体重多大呀？50公斤。
你极端减肥和暴食这个情况大概多久了？6年。6年了。我之前比较健康的一个减肥的话，减了130斤左右。从130斤过后，然后减肥就开始比较极端了。我1.7米的身高，我一度瘦到了98斤，然后就是暴食。这2年体重一直在98到118之间反复横调，比较极端的一个节食，然后吃东西的话就会过度饮食，吃了就会停不下来。暴食可能5、6个小时，热量很高，碳水。这一家吃了之后，再换另外一家，那几个小时我可以吃2、3斤，嘴巴还不能停，会买小零食。我为了抑制食欲，我还打了减肥药品。吃的多我会催吐，浅表性胃炎，食管反流。我们上去找医生看哈。好，我先走。2位上了。你好，浩东吗？是的，是浩东。然后啊，你好。那我现在带你去看我们的出诊医生。王牌诊室。对，我们的王牌诊室的赵医生。有点紧张。啊，紧张，我看也不说话。那没有什么紧，就是正常在医院你是怎么看医生的，然后需要想解决的问题都可以在这边。你看，这是我们的王牌专家赵医生。啊，乐怡啊。对，是乐怡师姐。来，请进。来吧，您请坐。谁看呢？我们2个都要。坐。金星备孕5月余，然后7月人工受精，然后本月底是第3次。这次如果不行的话，就要进行那个试管了。好，明白。来，你们需要看那个西医的检查报告吗？你们有带的话，我们都有带。您的卵泡泡大概能发育到多大呀？18到19、19、20。那是正常的呀。对，而且都很圆。子宫内膜厚度有拍吗？子宫内膜厚度第1次人受的时候是8厘米，第2次是11厘米。那也还行。也是正常范围内。然后我们不是做人寿的，就隔1个星期他会检查那个子宫的血流情况嘛，我都是2级，也是很好的。因为我听你的检查结果其实还行。对。我去看看他这组的病人。好。你好，来，你好，你们看，身体底子还不错，其实你的脉象，我气血很旺盛，我感觉是你底子还不错。你是不是就是因为这个事情心情郁结比较久？可能心情没那么好，主要是因为就是你备孕这个事儿，就感觉有点当成一个任务使了。就是您是手脚冰凉。对。然后，但是您不怕冷？我相对来说不怎么怕冷，我比较怕热。你平常贪凉吗？对，因为我会觉得我就是内心很燥热，我现在就很喜欢吃冰的东西。我想摸一下你的脚。我脚，等会儿有脚气咋搞？没关系。没关系。有点冰。好了，可以。但是你喜凉的话，它这个子宫它会受凉，它会更寒，寒气更重，然后就更难怀孕。就是我感觉我是不是有宫寒，所以会影响我内膜的一些情况之类的，因为我不是有痛经吗？我看你的一个手，或者包括一个温度，包括你，就是你的这些检查报告，其实我觉得你是有寒气在的，所以咱们怀不上孕很多就是寒凝，它太冷了，然后那个精子跟卵子结合以后，它就种不下去。是不能着床吗？就是你种庄稼，你是不是要土壤好？就比如说这个土壤它被冻住了，它当然种不下东西，对吧？当然种不下东西。对。因为备孕这个事情，就是双方可能都会要看。然后您的情况咱们问的差不多了，现在换您先生。好。来看一下。看男孩嘛，他的那个精子记血率比较高。我刚看到了，只有5%能用，5%不到。好，来。你抵抗力不好。对。
是吧？我感觉你抵抗力很差，万一搭上去就是这样的。我们5月底的时候，他有一次就是突然间，就是发红疹子，就是33年来第一次。然后那个时候呼吸不过来，就感觉要休克过去了，然后还打了120急诊。腰不好啊，是吧？你的腰是怎么不好？就站久了容易痛。手脚怕冷吗？怕，特别冬天特别怕冷。您是不是会胸闷？我前段有段时间就是呼吸有点困难那种感觉。之前有段时间睡觉的时候，感觉我就怕我睡着就睡过去了，就感觉怕我自己呼吸不过来。好，明白。两边寸都是什么这里？你们2个房事的话，你觉得时间长吗？不是很长。不是很长是多长？10分钟内吧。一周能有几次？1周可能，1个月2到3次吧。所以在备孕的这段时间里面，也一直没有说刻意在排卵期的时候同房。对，我们今年5月份开始，主要是以人工受精为主的，因为我5月份就没有试过自然备孕。上个月有1次，但是没怀嘛。就是我们性交实验，它就是前一天晚上同房嘛，然后第2天早上去找医生取白带，然后那个检查报告是我的宫颈口是偏小的，精子进入的数量是0到3个，那不就相当于几乎为0吗？就是咱们可以结合起来看，因为寒气很重，它会收缩，它就收引，往里走它就窄啊。然后精子质量不好，就比如说100个精子，它如果有99个是好的，那它进入概率也会高。所以不光是那个宫颈里面的问题，可能跟精子质量也有关系。对。蹲现场10点半开抢半动感地带芒果卡，现场见！进入智能电视应用中心，打开芒果 TV 电视端，大屏4K 更清晰。他主要是因为暴食，然后想要减肥，减肥了6年。好，来，我看一下咱们的脉，确诊了胃食管反流。你之前做过胃镜，现在还有暴食的情况吗？有。你现在觉得你的体重是偏轻的呀，还是标准的，还是？我知道我的体重是很瘦，但是我不能接受我再胖一点。咱们最一开始就是出现这个暴食的原因是什么呢？这比较极端的减肥。我当时接受到的信息就是，你想要减脂啊这些，不光要通过运动，还要通过饮食，就开始比较极端的，比如说什么16+8呀，然后什么轻断食啊之类的。也是。你去替一下王宇上来，他下面现在没有患者。可以。我先上去，一会儿如果有那个病人过来了，我们再下来。好的，没问题。我来，需要我做啥？没事，我们先上去吧。下一个患者一会儿才会来。可以，那我们一起。我记得那一次是吃的铁板烧那种，就像解个馋，然后就开始就停不下来了，就开始一直吃。我暴食不受控制的时候是21年，因为那时候正好又碰上我家里面人过世，然后就一个人在上海那边又回不来，我就一个人关在自己房间里面吃很多。你想我以前吃到180斤这么胖，那肯定我的胃容量是很大的。比如说我小时候家里面人弄的饭菜太好吃了，我可能会吃3碗，然后吃了3碗之后可能就会很胀，然后很难受，然后后来又不能接受自己吃了这么多东西，因为我从小就有点感觉，就有点食管反流。我所谓的催吐，我不需要催，我自己一弯腰，它自己就出来了。现在就是吃完饭之后一直是这样，就我很自主的就可以把它吐出来，但是有时候会担心吐不干净，所以会喝很多水再吐一遍。就我每天睡觉之前的状态是把自己清空了。我看一下舌头来。它特别干，然后胖，有点像镜面似的，苔都没有。特别干，太久了之后不喝点东西，我舌头就会很难受很干，包括晚上的时候也是这样。因为咱们吐的过程当中本身也是一个津液耗伤的一个过程。
包括我就是会计算食物的热量，我也是学医的。我们医院的食堂我不会刻意的去吃，比如说医院食堂它有荤有素，荤菜肯定会有肥料，克制不住，然后就想尝一口之后我就会情绪就会不好，就会感觉那个肥肉就在我的身体里面，然后我又会胖2两肉，所以我现在一般是点外卖点轻食，包括我现在我会刻意的延长我空腹的时间，我不吃早饭，然后就是所谓的16+8。从小时候嘛，反正经历了很多嘛，比较胖的人，那些小朋友他会遭受到一些，比如说言语上的攻击啊，比如说什么一些霸凌之类的。然后后来我容貌焦虑比较严重，所以就不会很想要再胖回去。我非常能理解，因为我也暴食过，我也暴饮暴食过，所以我非常能够理解咱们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感受。我之前好不了了，我想过就算了。去年有想过很极端。我知道那个感觉是很绝望的，可以哭出来的，想哭就哭。你是没有问题的。我真的觉得，去年其实也是因为我家里面人帮了我，不然的话，去年我已经走了。这个过程其实，会有一些痛苦，但是一定会走出来。那我觉得咱们目前呢，其实是处在一个胃阴，就是阴虚火旺的一个状态，包括咱们的舌头是稍微有点偏红的，舌头上也是会有一些裂纹的，然后我们整个舌头呢也是比较干、比较淤暗。那我们为什么会特别想吃？其实就是这种虚火，吃完了之后，现在也不需要催吐，它直接就能吐出来了。为什么？是因为你就可以想象咱们的这个胃呢，它就是一个锅子，那脾呢就是我们底下生的火。我们现在这个火升不起来，升不起来之后，它这个你早上吃的什么，你吐出来的可能就还是什么东西。其实想要去解决我们目前的问题呢，不光要靠我们医生，其实也是更多的也要靠我们自己。我们要分辨的一下是生理性的饥饿，还是我们情绪上面的饥饿。第3点就是我们要观察自己的情绪。我觉得你是有一些委屈在心里，然后这些委屈、这些情绪才会让你不停的想要去吃东西，也没有一个宣泄的渠道，所以才会通过食物的这个方式去得到一个解决。然后我其实想说的一个是，这个不是你的问题，就是咱们可以一起努力，一起努力之后，这个病它一定会好的。首先我们要有一个自信，我们要相信，好不好？然后呢，我中药呢会给咱们开一些，去帮助咱们去补一补咱们失去的这种津液。然后另外呢，我也会一会儿通过针灸的方式来跟您调一调咱们脾胃，把咱们脾胃的这个火给它升起来。升起来之后，至少我们吃下来的东西它可以消化，我们可以达到一个健康的状态。没关系吧？真的。下一个继续。这个内因，你给我说说你们整体的诊断。我给他下的诊断是呕吐，症型是胃阴虚，然后还有一个气滞血瘀的情况，其实然后出现了一个口干口苦，这些阴液损伤的一个情况还是比较明显的。他的舌象呢也是有一些瘀紫的，证明也有一些血瘀的这个情况。然后可以喝点水，慢慢喝，热的。处方是厚朴半夏甘草人参汤和柴胡疏肝散加减。一个是从情绪方面，然后其实会加一些治疗改善它血瘀的这个情况的一些药物，然后同时也是整个去对它的气机进行一个调畅，然后会增加一些，就是代赭石这个药可能会稍微少加一点，让它气往下走一走。这个
我刚才听你整个的叙述啊，你们可以讲，首先肯定旗开得胜。这现在产生的这种整体的不舒服的病因，这个确立的也非常好啊，脾胃的问题，暴饮暴食、饮食不节、情绪的因素，非常好。同时还强调一个病性，对你分析的非常好啊，它有阴虚的成分呐，虚实寒热夹杂，很复杂啊，所以你们能把它这么明确的诊断出来，很不错的。所以我们在治责的时候也非常好。这个可以按照这个方案走。好，谢谢老师。那老师，你帮我们签个名。好。好的，谢谢老师。咱们来这边一边治疗，再继续沟通。然后这边我们进行了一个遮挡，所以不用担心别人会看到咱们的治疗。阿姨可以帮我把那个窗户关一下，谢谢。因为我们扎针不能有风吹，所以把它关起来。今天也有扎抑制食欲的针，然后也有扎去帮助我们脾胃进行消化的针，就是希望这个食物能停留在我们胃里面的时间能够越来越多。我之前就是也暴饮暴食过，然后但是就很难受，我的肚子胀到这么大，就是吃到这么大，就是我知道你应该能够理解。然后暴饮暴食到就是去医院打了那种屁股针，我是在成年之后很少去打那种屁股针，因为我不会呕吐。我为了抑制食欲，我还打了减肥药品。我是自己在家里面打。就我觉得咱们尽量不要用其他的药物去代替我们自己正常的功能的运转。就是你这样时间久了之后，你原本的那个器官它会暂停它自己的主动的运动。所以就还是得把我们的脾胃给它强健起来。但我相信一定可以，我也过来了，是吧？所以你也可以的。脚有点凉了，是紧张吗？我特别怕冷。其实我身上就还好，但是手脚冰凉，这个特别是一到冬天。稍微盖一下脚，有感觉压到针吗？应该没有吧？没有。好。扎针的期间，乐怡她有照顾到我的一个身体上的一个感受，她也在不停的和我聊天，缓解我紧张的情绪。你要给她按摩一下头部。对，我给你按头，可以吗？可以。看诊之前，我一直觉得好像不会好的那种感觉。这个过程其实，会有一些痛苦，但是一定会走出来。治疗期间，乐怡他们都一直站在我的角度上去理解我，然后王院给我信心。这个可以按照这个方案走。我感觉到好像自己又可以好的那种感觉。阿姨来起针吧。可以起来。对了。先把我们最基本的就是脾胃的问题解决，然后再慢慢的调整疏肝呀，就那些你就吃点中成药就可以了。是很开心，其实是真的可以解决的。你前面预诊的时候就听到，能够从语气当中听出来，之前受这个心理的影响压力很大。OK， 真的，这也是我们就是赵乐莹师姐还有老师王院长，我们一起给您看的。谢谢你们，那我就可以照着这个方子去抓药，然后。对。也希望你可以早日康复。谢谢。谢谢。对。然后是这样，因为就是咱们那个不孕，它男方女方就是都两边都要看。一个是因为刚刚您的报告，就是您的精子质量，就是它的不合格率达到了90%以上。然后女性，因为您很多数据都正常，就是一个寒气非常重，它凝固了。咱们这个角度来说，就是男性要做的就是提高你精子合格率，
然后女性要做的就是给您驱寒，这个是我的治疗思路。还有一些建议就是同房时间可能要去看一下您的排卵期。就是咱们控制一下那个时间，尽量，因为它可以提高受孕概率。给您开一个处方，这个你可能要自己熬，因为它这个方子就是咱们外面没有卖。就是你有没有艾灸过敏，就是艾草过敏纹的？那个熏的我不舒服。那就烤灯，我给您一些穴位。然后我跟您说一下，这个右归丸，这个1.5倍是按照说明书的量，1.5倍就是1.5倍吃。就是比如说说明书是吃1颗，我要吃1颗半。对。就是我们俩这种症状大概要调理多久啊？咱们不要着急，不要有这个心理负担，说我一定要什么时候我就要怀上，不能有。怀上，不能有。孩子是一种缘分，真的。老师，我们那边需要签字。人家这个首战过关，给你点压力啊。诊断的非常也准确，而且处方也比较对路。老师光给我一个人压力。对，让你传递啊。来。好，我先看看。反正，我一会儿看完他们这个整体的对你这个诊断，我再最后给你详细的说啊。我摸一下你的脉。手脚有汗吗？经常有汗，经常手心和脚心出汗。对，而且是冰凉的那种出汗。这个他们这个诊断呢，基本上还是没问题的。首先对于你来讲，他给的半夏泻心里面有黄芩黄连，给你上焦的热烦清除掉。你现在这个阶段采取这个方式非常好。他后期要注意解决痛经问题，这是后期了。对于你来讲你现在这种情况温肾为主，他们给的这个右归丸是温肾阳的，再吃针对你这个弱经的五子衍生和战玉丸加减。你们这组非常不错谢谢老师。两组的诊断都非常明确。谢谢老师，谢谢老师。你们也是旗开得胜，跟那组一样。好，谢谢老师。好，谢谢老师。Hello 啊，看好了。来，我们来这边2位。怎么一脸憔悴？因为我最近就早上起来，每天睡醒的时候，心脏就突。已经这样了吗？从什么时候开始？这1周吧，累了。妈呀，你今年过年也得忙。是吗？你看完跟我说一个这个，你说点当下的事情。我意思是需要一个大段的时间来休息。感觉像在这边。谁来了？来了，听到那边好像有动静了。眼镜摘了，黑眼圈，肝火旺，张嘴，舌红苔黄，心肺火也重，火型体质。那我为什么还没活？说明火去的不是地方，赶紧修正一下。33家种植机，44家生产，123个独家文号，1000家专利技术，2000多款药品。修正药业以良心制药，以专业服人。我懂了，修正药业就是修缘正本，造福苍生。修正好了，这下我真的要火了。修正良心药，专业管用的药。这个名字有点熟悉，看他的电视剧长大的。真的，《星际精灵蓝多多》谁没看过？哎呀，果然我就说我耳朵没有听错，这么会听。哎呀，你好。哇 ，Hello， 你好，你好。这位是要给你看诊的这个小组的其中一位医生王玉。我们今天是王牌诊室的这个预诊的这个医生。预诊？对，我走了一点内部的关系，把你安排到了王牌诊室。真的吗？太感动了。是。那我就做了。做。您这次来主要是有什么问题啊？这次来首先前段时间不知道为什么嗓子发炎了，然后呢就感冒，最重要的是我长期可能1年以来肠胃都不好，很容易窜，反复的腹泻。我和你一样。你也一样我很脆弱的小肠胃，很脆弱的小肠胃。大概多久了？这个反复的腹泻的这个情况？可能有从我开始工作开始现在得有1年多一点。1年多，一天拉几次？数不清。喜欢吃凉的吗？就是这些您的饮食。我倒不喜欢吃凉，但我喜欢吃生的。
就比如说像刺身这些东西，我就很爱吃。平时工作压力大吗？最近稍好一点，但前段时间压力巨大，我会突然的心慌，喘不上气，突然的无法说话，且心烦意乱，就感觉下一秒自己要窒息的那种感觉。然后伴随着肠胃的不舒服。打嗝吗？有吗？打嗝，狂打嗝。你看，就比如说这个，对，现在就是打嗝很多。你好。好，上面我们一起上去吧。可以。好，来 ，Go Go Go。Hello。他主要是一个反复腹泻的一个病人。哦。然后他喜欢吃生食，然后吃这些辛辣刺激的冷饮呢，就加重脾胃比较虚弱。好的。这哪只手？都要拔，来。都要拔。对，一会儿都会拔。咱们自己有觉得记忆力会有点。记忆力下降的有点严重。咱们是什么职业？我是一个歌手。记忆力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下降的？这个问题我只是无法回答，就突然一下感觉自己没那么智慧了。其实我觉得您这个记忆力呢，没啥，更多的时候其实是源于工作压力的问题，就是对。说实话，我有感觉到我前段时间心理压力特别大，然后因为在开演唱会，然后中间又穿插着非常多的东西，然后综艺啊、拍戏啊、新歌啊、专辑啊，全都在那一块时间要堆出来，然后呢，就喘不上来气。哇，我现在一说我都感觉就喘不上来气，然后心脏会跳巨快，然后那段时间情绪也比较反复。干杯！这个秀得重点排一下，乐队会帮我撑一下，有个灯光秀，扛不住了。对的。啊，对，吃点东西吧。要不要吃点东西？啊，等会儿，等他歇一会儿再吃。大家知道后都希望我能来看看，检查一下。有救吗？用中医的方式。这个的话，中医其实也是能治的，一个是可以给你一些药物，能够让你开心一点，其实是有这种药物的，所以在这方面不用太过于担心。OK， 咱们最主要过来解决的其实就是一个腹泻的问题。腹泻，对。我再看一下舌头来。你的这个肝胆上面也会有一些剥脱胎的这个情况存在。剥脱胎是什么？这是我们的舌头，这上面会分布我们的舌苔。那这个舌苔呢，正常来说，我们是非常均匀的，薄薄的一层。那现在就是剥脱了，就是这一部分像有人给你抠下去了一样，它没有了。这个其实就是显示我们胃气的一个受伤，因为拉肚子。对。你平时吃饭怎么样？胃口不好。胃口不好，而且想到就吃，想不到就不吃。饮食都不太规律，然后喜欢吃生食。他特别喜欢吃刺身，他还打嗝，刚刚就一直在下面打嗝多。打嗝其实这个是也是反映我们胃气的一种方式。对，我应该就胃不是特别好，肠胃不是特别好。那你这个之前也没有去看过，是不是？是，不太敢。不太敢去看。为什么不太敢？就不太敢休息，说实话。说他身体有问题，他不信。我不是不信，我相信，但是我怕这个看了之后特严重，然后我就得被迫就得休息了。我相信我能好。首先有这个心态是很好的，对，就是我们一定要至少有一个信念，就是我相信我能好。对。好，老师好。好，请坐，请坐，请坐。您坐，您坐。我坐。然后他主要这个患者呢，他是一个腹泻，反复腹泻1年余的一个情况。腹泻。对于我的诊断病名呢，也下的是腹泻，症型呢定的是肝郁脾虚，然后同时有一点化火的情况。整体的辩证思路就是因为他工作压力比较大，然后还是从肝郁，然后肝郁导致的脾虚这方面去进行的考虑，然后处方呢是以通泻药方进行的加减，然后也有去调它中焦的一些湿也好，然后去健脾也好，还有一些清热化郁火的，或者是这种丹脾
浴巾去清发一下的。整体的思路还可以。通宵药方属于肝脾不和的泻，这个是诊断非常明确的，也符合他这个整体的刚才你的分析和他现在所出现这个症状，没问题。他的那个治疗的话，就是我想让王玉进行一个腹针的治疗，可以好一些。可以。扎针吗？可以吗？很害怕。那四肢可以吗？多久啊？15分钟。可以。那咱们在这边，然后你可以去找王医生。我给你扎一针，就扎一针。你痛不痛？我不痛。你是不痛，我痛不痛？没事，您躺在这儿，你要是觉得痛，我就马上停手，好不好？好，没关系，没关系，你躺下，然后我来操作就行，你就不用管。等一下，你在扎了吗？我没在扎，我在给你消毒呢。您放松，要不等会儿，好，等会儿，好，你先别动针。好，我没动，来，你握着他的手一下，没事，放松。你看，不，真的吗？你现在已经要扎了吗？是。对。这怎么扎啊？这是一个套管，会让你更加的不痛。对，用上套管一点都不痛，特别快速，迅速就会进去。我扎了马上就起，就比如说这样。来，您放松，您躺下。可以了，就扎了。扎了，进去了，没有任何感觉。就这样，我不动了，可以吗？就这一针是吧？如果你愿意的话，还有其他针；如果你不愿意的话呢，我也可以一会儿给你正腹，王哥正过。很舒服。正腹是什么？就是给你这样揉肚子。哇，那太行了啊！好。他只扎一针吗？你决定？对，就扎一针就可以了。因为患者的真实需求，如果患者怕针晕针的话，我们就不能强行的扎。好，那我们就这一针吧，就给你起了就行了。就是你看扎上，我们这里已经有红晕了，就是已经有用了。起。哦，这起了没？起了呀！啊，起完了。给您正腹，来放松，手上没有针。没针。你看很轻微，哇！给你肚我的气，舒服吗？非常舒服。我觉得小王医师非常善于倾听。我其实真的有点害怕针，他一直在安慰我，后面甚至给我转变了治疗方式。给他听一个耳穴，这个不会像针灸那样那么剧烈啊。明白。让我心里很舒服，给我细水长流一样的很安心的感觉。我可以起来了哈。对，可以了。乐怡医师真的好专业。你的这个肝胆上面也会有一些剥脱胎的这个情况存在。打嗝其实这个也是反映我们胃气的一种方式。您这个记忆力呢，其实是源于工作压力的问题，所以在这方面不用太过于担心。专业性、耐心跟仔细程度，我觉得是很好的。我们现在已经是根据你的状况开了我们这个药，然后总共应该是7剂，每日1剂，分2次服，效果一定非常棒。效果不好找谁？找你，找我，联系我。对，我这边负责一下后续。因为我们一直是未来都是在这个职业道路上。哦，确实，人家正经八百干这个，要干一辈子。我知道，就我的意思，小齐说话管用吗？回北京的时候，他们有在北京的，我们就可以去后续跟随诊啊。明白。苏杭和宋宇航，来跟我走。我们2位坐这面，您先来，好不？好。您叫什么？我名字叫苏杭。26。好，您想解决什么问题来这里？反复感冒。好了以后，然后过几天可能又感冒了，然后现在我还处于一个感冒的一个状态，2个月了得。干什么工作的？我在声名远扬歌手录节目，因为最近需要录节目嘛，然后嗓子会有点不舒服，所以来看一看。恭喜苏杭声名远扬，2025全国18强拿下了第17个位置。你也是歌手？对，我也是声名远扬2025的选手。迎来
老师，哎，我们觉得还是有机会救一下我们心目中的那个人。从18强变成20强是这个意思吗？感谢何老师。对，刚才不，别感谢我，这是我活该，不，这是我应该的。经过慎重的选择，也是今晚最后一个晋级的选手，他就是宋宇航。祝贺宋宇航！您是想解决什么问题？就是一个比较慢性的、长期有的一个鼻炎问题。慢性鼻炎多久了？从初中开始就有，10几年了，13年。就有可能这样都吸不下去，在那种冷的环境或者压力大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情况。然后之前也看过，也看不出什么毛病，查不出来。好了，那我们上楼，好不？好，我们上楼再去详细看一下。可以不？2个人是吧？2个人，鼻炎，一个鼻炎，一个反复感冒。您2位坐，我去楼下啊。他是苏杭，我是苏杭。反复感冒2个月了，对，一直没有好。之前还有过这种情况吗？好了，就是可能会过了个1个多星期又来了。对，因为什么感冒的？那个空调可能对着我吹，这样睡了1夜。啊，您的空调是对着床的吗？对。哇哦，首先第一件事，床别对着空调。感冒之后就反复发作没有好是吗？有自行服过什么药物治疗吗？就吃了感冒药。有输血史吗？有药物过敏史吗？没有。来，您现在鼻子也是鼻塞塞的。对。之前有生过什么大病吗？动过手术没有？近视眼手术上吧，近视眼手术。治疗的话，给你拔火罐、走罐，你能接受吗？我觉得这几天可能要录节目，可能会刮痧也不能是吧？对。那就算，怕疼吗？怕。扎针灸可以接受吗？他怕疼。扎针灸的疼痛程度大概就是蚊子把你叮了10口。10口。如果你接受不了的话，我们可以给你用别的方式。好，那有别的方式吗？操作这样，我先给他贴完皮内针，你给他负责耳穴跟闪灌，好不好 ？OK， 没问题。我觉得他喝个双黄连就行，喝那个宝宝版的甜的。好。分间的喝比较好用，不要分间的喝，不能一会儿。您好，您叫什么名字？宋宇航。哪里不舒服？就是一个慢性长期的鼻炎，有10年了。艺考的时候做过鼻子的微创手术，说里面有鼻息肉堵住了，但后面还是没有好。吃过中药、西药这些药物治疗吗？我妈早3年给我针灸过，找中医，就是治这个鼻炎。因为我职业是歌手，他一发作，其实对我唱歌比赛是有一点影响的。我那个气它就下不去，整个上呼吸道感染经常是一起发作，就是只要有一个来了，耳压就会大。我现在嗓子也痛，就我整个上呼吸道每个月都会发作一次，但是不知道是鼻子引起的还是耳朵。不是，是抵抗力不好，因为中医里面咱们的。就是这一块属肺嘛，就是跟肺有关系，因为都是呼吸系统的。然后肺在中医里面其实还主我们的皮毛，就是保护你的那一层。所以你这里其实就提示了你的抵抗力不是很好。你25岁，那你经常是在哪里生活？家里。哪里？哦，你说城市吗？对啊。长沙。之前一直在成都、上海跑，他休息的不好，这样的话他休息比较差。因为我是长沙人，就在外地吃不到辣，最近就报复性的吃辣，但喝水比较多。而且我喝饮料是喝冰饮。啊，不行，你的体质一定不能喝冰饮，你越喝这个越重。真的吗？真的。行吧。是这样，因为你的。职业比较特殊，然后上呼吸道又容易感染。我除了给你开药，我还再给你开一个平常可以放在保温壶里泡水喝，对嗓子好的。一个是胖大海，它还可以泻火，然后再给你开一个桔梗，然后再给你开个麦冬，就是嗓子不会那么的干。用多了以后嗓子会干嘛？
再来一个平内针。可以。你这整个基本上问完了哈。对，我跟你们说一下他这个思路啊，你们写的病例非常好啊，反复感冒作为主症，所以说你刚才给这个双黄连口服液，你得想啊，解决嗓子疼由于感冒造成最好的是哪个？还不用说了，银翘散呢。银翘散。啊，但是你们这个外治非常好啊，平内针、散罐非常好。抓主症，鼻炎，大的思路你们非常对。本身是什么？肺主皮毛，肺主皮毛，肺又开窍于鼻，所以桂枝汤调和营卫，皮毛问题非常好。加上外治，这个病可以讲就没有问题了啊。谢谢老师。好，回见。咱们给你贴吧，很快1-2分钟，好吧？来，现在来。那个，我先给他贴完，然后你来进行操作，然后我再给他贴。来，这位患者您先跟我来。好。来，手给我啊。谢谢。哇，好也不痛，好也是。不痛那就痛一下，蚊子叮一下就完事儿了。哦，这蚊子真疼啊！这个还能接受吧？这个疼？还行。这个效果很好。来，手往上弯。这里是最疼的吗？我给你按啊。你平常无聊的时候也可以自己按按。好。你肯定不会按吧？妈，你气色都好了。来，轮到您了。他是给他扶阳腰阳关、肾腧、命门。行，来，给您推一下行吗？哦。趴着。你们应该掉了。没事儿，主要是本身长得就帅。衣服穿上，衣服穿上。穿。妈妈，穿上，本来就冷。趴着。没事，我保护你，你别整。小白，我去找一下老师。好，然后就说结束了。其实我们都还劲儿挺大的。我觉得他还是挺能吃劲儿的。哎呀，憋着呢。憋着，真憋着呢。没有啊，我只感觉到舒服。我觉得中医治疗的这个过程非常的奇妙，白老师给我推拿按摩的时候非常好。行，没问题，转一下。真的感觉到立竿见影的效果，神清气爽。李老师非常的细心有耐心。鼻翼边上你往这儿按一下，往骨头那里推，是不是有酸胀感？这个叫迎香穴。眉毛起止的地方，这个穴位叫攒竹。这里点按用力，还有一个揉鼻子，从上往下这样搓，就这3个穴位，然后自己平常可以多按一下。有没有迅速通鼻的方法？等一下啊，吸鼻子吸，这边也通了，是吧？这个就是很快速的，就这4个穴位，经常按都是对鼻子好。画的有一点点乱，画的很好。谢谢。出师了，出师了，直接明天来参加我们的考核。感觉非常好，学到了很多中医知识，然后小齐哥也给我们非常多保护嗓子的好建议。在这个地方有个穴位，没事可以按一下太溪穴，然后通里穴，这2个位置都是对于润嗓会比较有帮助的。给你们后面加油，录制加油！谢谢齐老师。中医非常的神奇有趣，非常感谢李老师，稳就是快，好人一生平安。在这坐了一会儿，嗓子都干了。是的，天气一冷，然后室内的热风一吹，有点口干舌燥的。哎，你正好要不试一试我带来的这个刺梨汁？这个刺梨汁呢，性味酸甘，酸能生津，甘呢又能润燥。哇，这个真的很酸酸的，就是好好喝。我刚刚还以为你要拿一个刺梨出来，没想到这么小，还携带着很方便的。对啊，而且我们这一瓶是快乐购溯源记出品的有机刺梨原汁，它的配料表非常干净，就跟吃新鲜的刺梨果是一样的。被你安利到了，我要赶紧到快乐购下单。
病患已看完，我们把整体的情况总结一下。哦，老师来了，老师好。好，老师您来这里。不，实际我觉得应该你们略微靠近一点，有一点距离就行。太远了，从那边一看，以为你们真成对立面了啊。喂。要重新分配王牌诊间了。这个可以讲，我们今天2个队啊旗鼓相当，都表现得非常好。但是我们毕竟是2个组的一种这种对抗形式，最终我们得有一个结果。我们这个王牌诊间还有这个乐仪组来常驻。乐仪这一组问诊的技巧以及对患者的观察都很细腻，你们这个水平略微高一筹。整体的不舒服的病因，这个确立的也非常好。肝脾不和的泻，这个是诊断非常明确的，人们关怀非常好。不然的话，去年我已经走了。我也暴饮暴食过，所以我非常能够理解咱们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感受。递上一杯水，哎，那个氛围马上就缓解了。根据患者真实感受，及时调整方案，外治做的也比较多。可以讲，现在这种水平啊，在临床上能够应付一切了。我们这个研究组，他们这个内外兼治做得非常好，把中医的一些内治的方法变成外治的自我疗法，这个发挥得非常好。但是呢，我们细节决定成败。所以说，你刚才给这个双黄连口服液解决嗓子疼由于感冒造成最好的是哪个？还不用说了，银翘散呢。银翘散。我们对待病人应该这个诊断类的准确性应该追求100%，医疗方案的正确率也应该追求100%，争取做得更好。好，超过这个乐仪组。好，只有这样，比学赶帮超，我们真实的这个专业水平才能提升。稍作准备。下午可能有一些典型的病，它的难易程度不太一样，相对复杂了，这就看你们的发挥了。下午我们迎接更加艰巨的这种会诊比拼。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没事，我觉得做得很好，很好。咱们复盘一下上午的情况。来吧。下午的时候跟王涵换一下也可以。我都行。您给我单子，然后我做治疗。如果是扎针灸的话，就您做，你看怎么样？行，我先给他开外治，然后我再慢慢想方子。行，咱们到时候反正就是一会儿时间的空缺就随机应变。对，行。我觉得都挺好的，我觉得下午咱们还可以按照这个大模式来。哎，阿姨，这个治疗单换了吗？换了。对，这个治疗单换过了。好，加油！加油！相信我们可以的。无论是诊疗过程还是处方，我觉得都没有什么太大问题。我也始终相信团队的力量。患者要到了，我先下去了。老师，您喝水。对，好。哎，您看。好，谢谢，不用打了。您好。您是？就是看病。你叫什么名字？啊，姓曾。多大年纪了？32。32。这次来主要是哪里不舒服？就是这1年多来，我就感觉我自己就是很容易累。很容易累。因为我以前我都精力很旺盛的那种哈，然后我这1年多就感觉很疲惫很累，然后我睡眠不是很好。这1年多来都有点睡眠不是很好，就是指入睡困难是吗？而且睡觉很轻，也很容易做噩梦，很容易惊醒，很频繁的口腔溃疡。但是我以前都不这样，就很容易。然后我觉得我也经常感冒，就感觉整个身体免疫力就降低了很多。 1年前是因为什么发病的这个乏力？
我之前做过一次手术，手术室是人流手术，然后我就感觉我觉得就是，可能是因为年龄哈，本来30多岁，然后去做这个手术。我当时手术过了之后，好像1个月左右，我就有一次大出血，1个小时换了2次夜用的那个卫生巾，全部浸湿了，然后把外裤都弄湿了，就一直没有排干净。我是6月11号做的手术，一直到11月4号才彻底弄干净。本来医生当时是建议2次手术，然后当时就是说我以后还要怀孕嘛，我没有生过孩子，说2次手术会影响生育，还是建议不做手术。我看看您的舌头，现在心情还是不好是吧？就是因为我当时其实不想打这个小孩。其实我当时还是很想要，就是我怀孕之后，我才发现别人是结的婚的，就是感觉像，那是他对不起你，是不是？我现在都已经做噩梦的这个小孩。你要相信，我们可以很好的为您解决这个问题。咱们上去正式看诊。走。我想调整一下情绪。哎，那你调整。我给他倒倒。好烦呀！我感觉我又哭了，好烦。你看你皮肤也很好，然后长得又漂亮，男人爱上你那是迟早的事情，您放心。老师，我去看一下楼下啊。那我们先上去。好的，调整一下。没关系。调整。把这个放在这里，免得他们晓得我哭过。没事了。你看过中医吗？看过，之前开过一个药。不是我上次来找你，武汉去找你的时候，你刚好叫我去看中医吗？对呀。这是我们的2位患者呀，我给指引一下路啊。患者感觉状态不错呀。谢谢。来这里。你好。为大家介绍一下。大家好，这得叫学姐。 3位中医好，介绍一下2位法医。你看，秦昕她现在基本上是全网最火的女法医。我叫向晴晴，喜欢绘画的人，他不一定需要纸和笔，他可以在地上画，可以在天空，可以在湖泊，可以在大海。很难得从事这样的法医工作，学到了很多知识，也有非常多的出差实操。我考上新山学院法医专业啦！接到通知，在河边发现一具浮尸，先去忙喽，把器官带回中心。干法医最怵的还是巨人棺解剖了，现在要去做硅藻实验，整理尸检报告。又是干到飞起的一天，案子再多也挡不住我工作的速度。坐飞机去解剖，已经晚上3点了，我终于干完了。最头疼的就是半夜在野外开棺验尸了。断口锋利的呢是新伤，长出骨痂的则是旧伤。曲艺林也是一位法医，感觉最近瘦了不少。我叫曲艺林，成为了苏州大学和司法鉴定科学研究院联合培养的硕士研究生。这个女孩，你看她96年啊，法医病理学、法医物证学、法医临床学、法医毒理学、司法鉴定、实务等，她学了这么多。蔡依林，她考上博士了。你今天来主要是给我干紧张了啊，之前都见过。你颈椎是不是不太好啊？之前在我们出案子的时候发生过一次车祸，然后发现我腰椎、腰四骨折了。你现在主要的问题是什么？可能有的时候会干起活来会
稍微有点吃力，吃力的点在于稍微会有点透支的感觉。上次简单治疗了一下，效果很不错，所以这次又来啦。腰痛大概多久了？就一直？我这个腰痛得有1、2年的时间了，特别是起床的时候会有整个腰就感觉像断掉的那种状态。影响行走吗？早上起来会有影响，会下不了床，就过了一会之后就可能缓解了很多。我现在给你进一个查体。可以，查体。对，你们专业是吧？对。您放松就好。来，腰疼吗？不疼。哎，痛。哪痛？韧带的痛。好，来翻过来。这疼吗？不疼。这边呢？疼。大概腰2的位置也疼。这呢？疼。这腰4。疼。这里脊柱正中也痛。对。好，来起来，直腿抬高起。那个不是阳性，所以你应该没有腰突的，就是腰椎你可能有一个陈旧性的一个损伤，是肌肉的一个问题。我们这次主要来是想解决什么问题？我是失眠的问题很严重。是入睡困难吗？还是入睡困难？我经常会做梦。对，然后就是睡了之后会起不来，然后白天会上学，然后做科研什么的，压力很大，然后晚上就睡眠就是睡不着。对。晴晴好像差不多了。好啦，那咱们去楼上看诊了。来了，老师，来吧。来，请坐。谢谢你。Hello， 王哥好。来坐这边，坐。你好，医生好，老师好。Hello。搬一把椅子呀，要或者先坐呢。咱们主要是一个腰痛，之前是受过外伤史，是不是？对。你这俩站在一起，俩人太像了，像姐俩。我们都是漂亮又优秀的女孩子。我们不扎针了吧？就只扎1针。我怕痛了，你轻一点啊。好。是那什么针？我先看看。哦，那还是有一点。这么粗的针啊！好家伙！我很难想到秦欣居然会害怕。晨光亲吻百草，双背包载满青涩的向往。指尖也动古房里的迷藏，推开门是未知的土壤，迈向诉说生命的回响，压向萦绕初心的形状，跌跌撞撞也学着去担当，每一步都写下新篇章。汗水浇灌稚嫩的梦想，古老智慧在指尖发烫，不问路障，只问心之所向。青春远志也都当过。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微博搜索节目官方话题初入职场中医季，解锁更多朝养生活秘籍。上微博带话题初入职场中医季发博讨论，共同见证中医新生代的力量。上百度 App 搜索话题初入职场中医季，一起参与话题讨论。特别合作映客直播。